等等，在都是冤业相寻的显现也。非鸾哦，就连那些事情也有牵连到因果的关系呀。祭佛，不错。三世因果一世消，世人逢此天时，能够修到悟性乃是其缘，更是一个消业力的好时机。只是所有累世所积欠的业债，仍然是必须要还人的非鸾，是否能请师尊再详细阐述呢？祭佛，好比你非鸾欠亡魂100元，而你只做了50元的功德还他，却想要得到感应，又怎么能够如愿呢？还有人做了功德，却因功德不足，做不够，而无法得到感应，就怨天尤人，或怪仙佛不慈悲未能加以保佑。须知仙佛只能替你当和解人，而无法替你担待因果的是人何不想象自己累世的冤亲债主，要在一时之间全部来还清，是一件多么不容易之事。但上天慈悲，弘开各种方便法门，只要是人有心，皇天一定不负有心人的。非鸾